小婷，啊，你看一下雏形差不多弄好了。这就已经弄好了吗，子成哥？这只是一个雏形，然后这上面到时候会弄几个石头，然后弄成假山，然后这，对对，差不多那种类型，到时候我们会用水泥给它弄一下。啊。然后这周围的话，我们会就是弄点青苔给它铺上，就像一座山一样，然后这个水缸就像山里的那个水潭一样的感觉。啊。然后这上面到时候我们弄个抽水泵，然后水从那上面流下来，就像瀑布一样流到水缸里。然后水缸里的水满了之后，它就像瀑布一样顺着这个石头流到这个小溪里去了。完了，我觉得弄出来应该好美的吧。到时候弄出来就知道了。嗯。然后这个水缸我们里面也可以养点鱼啊那些，然后再弄一个那个烟雾制造器，然后它就云里雾里的感觉非常漂亮。养鱼？对啊。养什么鱼啊？鲤鱼、草鱼？不是的，那个这个缸子太小了，养那鱼长不大的，我们养点小的观赏鱼就可以了。我们这边没有那些鱼啊。我过来的时候给你带过来就行了。嗯，好。那你再看这里，小林。嗯。这里有一个小溪，等水泥和河沙到了，我们把这个小溪给它扶一下，弄好之后，然后铺上鹅卵石，然后从上面丢下来的水，然后我们就顺着这个小溪，它就流到这个湖里来了。这是小溪，这是湖。对啊，这个就是湖啊。那么小的湖呀。你给它想象成一个小湖就行了。然后这个湖的周围我们可以把那些绿植种在这个湖的周围，然后你脚踩的那个地和那个地我们就可以种上其他的绿植，花花草草都可以的。你说这两边可以种啊？对啊。那我可以种一些辣椒，种一些葱吗？可以啊，只要你喜欢的都可以啊。嗯，那会不会影响你说的那种整体的意境呀？不会的啊，你喜欢的才是最好的嘛。那你看这里，嗯，这里还有一个地方，到时候我们也可以种花花草草那些，或者是弄个假山也可以。然后那里湖里的水从那里，然后这里挖个小沟，然后它顺着这个假山的山前，然后就流到这个排水区，它就流出去了。假山要堆好多东西吧？没事，到时候我来弄。好。哎，小婷。嗯。你们这山上有没有苔藓啊？有啊，那边山上就有苔藓。那我们去弄一点。好。好，等我们拿个东西去装一点。啊。等我一下。好。拿这个装吧。好，可以走。走吧。子成哥，你看这种行不行？嗯，可以可以。那我弄一点。好，那我也来弄。要一大片一大片一起弄哈。嗯，好，都可以的。哎，但这有点干了。没事，它回去水一浇就好了。好，那我先弄来给你放在这里。好。哇哦，这一片大。先拿回去弄了再来嘛。嗯，好。啊，走吧。把这块弄了。好。走。来，我来了。哎，我可以了，走吧。你小心点啊。好。哎，小林。怎么了？等一下，这里一根木头，待会我拿回去弄个东西。这根木头拿回去做什么呀？嗯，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走吧，我们先回去吧。啊，你看现在苔藓差不多铺好了吧，感觉怎么样啊？我觉得铺满了苔藓之后都更像一座假山了，而且好漂亮呀。好，我们去把那个木头弄一下。弄木头干什么呀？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嗯，我帮你摁着。好。小林。啊，你看现在弄好了，你知道这个木头干什么用了吗？哥哥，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这是一个桌子，然后有两个凳子？对、啊、你想象一下，我们坐在凳子上面，看着山上那个水潭里的水流下来，然后流到小溪里，小溪里还有鱼儿游来游去，那种感觉是不是很舒服啊？嗯，我也觉得。嗯，要是我们都能变小就好，就可以坐在这里了。
走吧，我们去捡点鹅卵石来铺在这个小溪里吧。好，我们去河边捡吧。嗯，好，走。走吧。拿个背篓。爱不能再沉睡，是可悲，是摧毁，我不要。